世界巨头微软18号呢是传出了故障的灾情，影响了世界各地的企业以及使用者，就连台大医院现在也受害。那么就有民众呢前往台大就医的时候，听到台大医院广播说门诊、住院、急诊都是暂停电脑系统服务，改由人工作业。那么院方现在也证实了影像等相关系统确实受到了影响，但是不到半个小时就复原。院方强调院内的医疗系统是台大自己编写的。 并不受到微软的影响，主要是报道系统短暂，无法使用，医疗系统依旧是照常运作的。Hello， 我是雷亚，想要抢了先掌握最及时的新闻资讯吗？赶快订阅、按赞、开启小铃铛，锁定华视新闻 YouTube 频道。